正的话不是一个正方形哦，上面是像梯形，上面横画是短的，竖画啊收笔，横画收笔，直画慢慢变细收笔。哦，正不是真的是正哈，正是一个梯形了，不是真的把它画成正方形。后面变粗以后记得收笔。好，从侧面再来一次啊。很多字啊都看起来不是很正方形哈，它会有它自己的外形哦，有时候是三角形，有时候梯形，不一定。好，短的时候要刻意的把它写短，要有心理准备，说好。短的话刻意的写短，那长的话就可以刻意的写长。哦，那像这个更长了，你就从细到粗就会慢慢按下去，到后面很粗的时候，记得收笔回来，把它写干净。正，意这个点，收笔，撇，然后这是一个斜斜的横画，啊，这个比较短的横画，注意这个密度哦，写近一点哦，哦，同学们最容易把密度放大，变成这只松掉了。啊，可以发现这上面密度是很密的，然后再来间隔距离撇是为了写这一横哦，这一横左边伸最长的，最长的就是它啊。然后竖画往下做好以后勾起来，挑挑的目的是为了往上准备写这边这个笔画。那以前的这一横没有伸长啊，直接只有这一横伸长，往右下角伸到最长，做好以后勾上去，然后撇，然后这个。在古代，这里是撇，哦，尤其欧阳询喜欢写撇哈。好，从侧面来看，啊，这一跟我们现在标准字体不太一样哈，是以前的铁写字哈。折，折进来，短横，更短的短横，好，记得要把它写紧凑一点，免得下面的"我"啊都塞不进去。好，那古代的我跟现在的我不太一样，左边伸得很长，哎，右边没有伸过去，啊，跟我们现在完全不一样。好，勾，勾是为了挑这个笔画，到最后这里一个起笔又斜勾，哦，很长啊，记得要勾好。好，那这里有个撇，那这里不是点哦，它写一个撇，好，撇过来顺便可以往下一个字写哈。好，E。